大家好，我又来了，我是迪靠。然后呢，GGG 刚刚公布了新赛季会延期将近1个多月。它为了错开跟《暗黑破坏神4》的发布时间嘛，就导致了大家都没有东西玩，然后新赛季遥遥无期，我呢也很无聊，没有其他的游戏可以玩，所以想想还有2个月，就整点花火，整点新火，终于下定决心去玩这个从来都没有玩过，然后已经火了好几个赛季的 CWDT 受伤时释放。作为萌新呢，我建议你不要去玩这个 BD，因为真的很复杂且非常费钱。我的这个 BD 呢，已经是非常非常廉价，而且就是已经是堪堪起步的状态，也将近要30-40滴，可能30滴左右吧，因为我所有东西都自己做，如果你自己买的话，可能40滴都不止，所以千万要小心。如果喜欢玩的话，你是可以去尝试一下，因为这个机制非常的有趣。然后等一会儿会给大家简单的讲一下这个机制是，这个 BD 是怎么样的。我先给大家演示一张刷图，就很正常的钉子点睛，然后也比较高了，也比较高了一张图。但是呢，洗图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因为 CWDT 有很多词是不能打的，比如说无回呀，比如说冷却时间减少呀，还有反射可以打，因为你点了那个元素史的那个升华，然后就是说可以免疫元素反射。然后基本上就是该打的机制都能打，只要不要太离谱。因为 CWDT 你看起来它的血不动，一直在回或者是怎么样，但是呢，其实它跟那个硬是完全没有任何关系的。尤其是这个 BD 是对持续上是没有任何防御的，因为你不可以有任何的混沌靠，然后你也没有任何护甲，你也没有闪避，什么都没有，你防御机制就是你的输出，所以千万一定要往高了输出去堆，因为你的输出够了，你才能活下来。然后你看，基本上就是正常刷图基本上都是秒秒秒，但是呢，说老实话，以我现在这个造价，我的伤害也不是很高的。然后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 BD 的启动方式。首先呢，大家都知道受伤时释放，那你必须得受伤，受伤之后串上你的技能，包括冰雹呀，包括这个 freezing pulse，冰霜脉冲，然后包括你身上的一些其他的技能，比如说竞技仪式来触发你的受伤。首先呢，你在副手要准备2把这个随便什么武器，然后用精髓去点。精髓是哪个呢？精髓就是这个，这个，不对，是这个 Insanity 疯狂。它点了之后呢，你就会招出20级的这个一个小东西，就是你看在我周围跑的这个东西，然后呢这几个东西你在切武器的时候呢，它就会死亡。死亡呢就会配上了你这2个戒指，这2个戒指呢必须，你看这里有写，如果宠物死亡，你就会受到420点物理伤害。记得你买来之后呢，一定要用物理和混沌的这个催化剂打满，打到20，那么你这样子就会受到840点伤害。然后你必须你全身上下不可以有任何的护甲，记住不可以有任何的护甲和混沌抗，不然的话你就触发不了。然后用刚刚那个死亡配上这个戒指，然后你就会受伤。受伤之后呢，你就会启动了这一个受伤，启动了这个受伤时释放竞技仪式。然后竞技仪式的效果呢，就是你会承受你本身血量百分比和护盾百分比的伤害，这样子呢，你就会触发你的第1阶段的受伤。然后呢，同时你会触发这个你的召唤骷髅，因为你的骷髅当你第1次启动的时候，你是用你的副武器的宠物死亡来启动你，但是你要无限的循环，你就要无限的招这个骷髅。这个骷髅呢，光这一颗宝石就要10几滴。
现在没有在线了，但是要15D、17D 左右。就是你必须要21等级的，你也可以用20等级的，然后配上一个2级的，记得是2级啊，2级的富裕来启动。但是呢，你这样子的话，你这个受伤时释放必须得21级，然后呢再加上这个21级的特殊品质的召唤时速度，不一定21，但是你的那个质量一定要20，因为20的时候它会减40%的宠物持续时间，这样子在你武器切过来的时候启动这个启动这个，然后你就会有无限的骷髅在你的身边一直在重复召唤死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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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召唤死亡，这样子呢，你就会启动你剩下的2组你的技能触发来造成伤害，然后。光这样是不够的，贵族你必须要点很多的，就比如说这里，减少技能持续时间，你要必须把你的骷髅，在 POB 里面看到降到0.231这个数字以下，你才可以启动，然后。包括自己特殊的每档位，就是你当没有任何冷却，或者是你是1档，或者是你是2档的时候呢，你的那个冷却时间和你的骷髅存在的时间必须得配对，你不能用高 CD 冷却配上低的那个召唤骷髅，这样就会启动不了。然后呢，你全身上下，你的头盔、脚和手套必须要有大量的这个黄色的这个保护。一定要将近2400以上，越多越好，越多越好。然后这样子你才能保住你自己不死，就扛一下伤害不死。然后配上这个配上这个瓶子呢，这个瓶子是你受到伤害的时候呢，这个保护是不会破碎的。正常的保护这个机制呢，就比如说你有3254点，它可以挡一下这个3254点能承受的伤害，然后这个。其实它就是能量护盾，但是这个能量护盾是瞬间破碎的。但是你配上了这个药水呢，它就不会破碎，所以导致你在受伤的时候呢，你会持续受到受伤，但是呢，你的那个保护又不会破碎，这样呢就启动了你无限循环的这个过程讲起来非常的复杂，然后呢，你配的时候呢也非常的复杂，因为你一定要卡紧你的。冷却时间和你的骷髅，而且我这里刚才忘说了，必须要配上好几颗这个To Dust 的这个召唤骷髅时间的这个珠宝，这个珠宝呢是可以在10到20减少骷髅冷却之间骰的，然后你必须得慢慢尝试。如果你是顶配的贵族的，你要2颗17，那就是34的骷髅减少时间，这样子你就是满档的那种。但我不是，因为我现在我的冷却还没有堆到27%，所以我没有2档，所以我在不停的尝试，到底是多少我是最好的。就是我买了很多个，就比如说这里你看15、13，最后我发现我在19和14，也就是33的时候，是我可以完成我的这个 BD 现在这个触发的完美的时间。机制非常复杂。我会给大家推荐一些其他主播或者是其他玩家整理出来的时间表包括我自己看的是阿奇的，推荐大家去看阿奇的这一个视频，因为它会有很多数值上和技能宝石上面搭配的这个指南吧，就是说必须符合这个情况下你才能完美的启动。包括你也可以在自己的藏身处看看自己的水会不会断，你必须要有这颗6点的84级的星团，然后骰出35，然后2点或者是3点的法术药剂充能，然后其实35、3的话你基本上就够了，但是我是不够，所以呢我又有一颗这个之后呢还点了一个大点 fasting， 这个点呢就是有20%的药剂获取，配上这个地方，所以我的4瓶水是可以完完全全就是
无限循环的。然后呢，你记得要不断的自己细微的尝试、细微的更改，来去达到你这个的平衡。当然了，如果你在你造价无限高的情况，比如说你现在已经有100个地、200个地、400个地、500个地，你想要直接启动最高的这个情况的话，你就可以去看一下，就是说阿奇啊，或者是那些3档大神的配装，那些呢，就是说造价很高，但是它的伤害会来到一个非常恐怖的状态，好吧？今天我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拜拜。